这个头，你不要贴一点。那个没关系，我让它撞，撞，让它撞，它撞到它也是都会退回来啊。嗯，那现在这高度是设定在应该这多少？哦，对，有啊，这搁起来有感觉啊。有，它有些最低了。嗯，这是韩国草皮。那现在是就是我送我进去啊？是这样跑。对。那个你想办法出来。后退，没有。真的有歌哎，真的有歌。可以啊。有，你看这个整个。小强哎。啊，因为那边还没有线。会不会空间太小？会不会？哎，我们家也会吧。对，你们可以照地。哎，阿姨若搁较加就快咧，我在上加啊。啊，伊即摆就固定这个关度，好好，一直维持这个关度。